師妹，師妹，走了。冬眠，我爱你。冬眠，我爱你，爱你一生一世。 冬眠，你快过来！哎呀，冬眠，我爱你！这么大阵仗啊！啊，出去看看去吧。我不去，快快快！冬眠 ，I love you。 别说这齐明峰这表白实在是太感人了啊！他这是在威胁我。我觉得他挺认真的。这完全不在我的计劃之中。我認識你這麼多年了，我還從來沒見你這麼理智過。baby， 他在影響我的生活，他這是在強姦我的生活，強姦我。 I love you。对不起，您拨打的用户暫時無法接通，請稍後再撥。对不起，您撥打的。冬眠 ，I love you。 我觉得你還是應該出去看看，省得引起圍觀。喂！别打了！ 大師兄，這個怎麼辦呢？這個。